大家好，欢迎观看本期这个焊接教学视频。这期呢，给大家带来的是主板这个台式机主板上面的有极性的电容的拆装视频。有极性呢，它是一个电解性电容，它呢是分正负极的。有极性的电容呢，它和咱们上一期焊的这个无极性的笔记本上面的贴片电容呢不一样，它呢是有针脚式的。咱们可以看到后面它是有针脚的。整个这个电容的拆装呢，我们全程是不需要用到风枪的。因为风枪呢，它的温度越高，一高呢，它会把上面这个电容吹鼓包，导致它这个损坏。咱们只能用咱们烙铁去拆装，而它的拆装呢也很简单。这期呢就给大家带来拆解有极性电容的一期教学。首先呢，我们需要用到的工具呢有我们的烙铁，还有咱们的锡丝。因为它本身带的这个锡呢，这个含铅量比较小，所以说呢，它碳化的这个熔点呢比较高。不易碳化，这个时候呢，咱们就要用到咱们的这个焊锡丝了，用咱们新的锡丝去往上镀，分别将两个银角上面镀上锡，然后中间可以多镀一点，像这个样子，可以多镀一点。这多镀一点的作用是什么呢？就是可以让咱们的烙铁烫上去之后呢，同时融化两个银角。好，首先咱们先将这个主板立起来。主板另一边呢，我们先用手抓住咱们的这个电容，抓住它，然后另一边用咱们的烙铁同时碳化这两个银角。然后呢，你这边碳化之后呢，你的这边这个手呢，往下均匀的往下蹬这个电容，这样呢，我们这个电容呢就取下来了。咱们可以看到。好，拆下来之后呢，我们接下来下一步呢，涉及到的就是如何往上装。装之前呢，咱们可以看到，刚才咱们取下来的焊盘呢，上面堵满了锡。这个时候，如果你想将你的这个电容呢，给它装回去的话，直接从这个焊盘孔穿过去的话，很费劲。所以说，咱们这一步呢，就是将上面的焊盘里的锡给它取出来。这个环节呢，我们需要用到的工具呢，是我们的锡机器。首先，还是将这个焊盘上的锡呢，用咱们的新锡先给它镀一点。镀上去之后呢，这个时候注意要用你的烙铁的尖部、尖的位置去碳化它的一个点，然后同时用锡机器配合锡。好，这个咱们锡的一个点，咱们可以明显看到啊，另一个点还是里面有锡的，这个点已经吸空了。咱们可以看到这个孔里面已经没有锡了。然后同理，将第二个也给它吸出来。烫住一点，不要烫太多了，烫太多的话你是不容易给它吸下来的。时代不一样。好，接下来咱们焊盘清理干净之后呢，这时候呢，需要咱将这个电容给它装回去。如果是你安装的是一个新的电容的话，就不需要进行这一步操作了。然后咱们用到这个旧电容呢，咱们可以看到取下来之后呢，它这个上面的银角呢，上面沾满了锡。这个有细有粗，这个时候呢，咱们要将上面的锡先给它处理干净，还是用到咱们的焊膏，将你的银角上面涂抹上焊膏，不用涂太多啊，稍微蹭一点就可以了。将你的烙铁头擦拭干净，用你的海绵蹭干净，然后呢，咱们注意看，用你的烙铁的这个平面烫住这个银角，咱们可以看到啊，锡自动就已经粘上去了，然后再将它清理干净。焊另外一个角，可以看到上面的锡，咱们给它脱下来了。然后这个时候咱们可以看到啊，有一个银角它稍微有些歪，这个歪的点呢，咱们可以用咱们的镊子给它掰正。好，接下来咱们将这个电容给它装上去。装的这个环节呢，就比拆要简单了，直接将你这个电容插进这两个孔里。然后焊住就可以了。但是在装之前呢，大家要区分的一个点呢，就是咱们这个电容，刚开始咱们讲过，电容它是分极性的，并不是说像咱们这个笔记本的电容，它是无极性电容。有极性电容呢，它是分正负极的。如果你装反之后呢，通电，这个电容可能会直接就炸了。这个时候呢，咱们需要注意看，这个主板上呢，它是给咱们有标识的，
可以看到有一个白色的，还有一个没有做标记的。这个白色阴影的位置呢，就是标示着咱们这个主板的它的正负极。有阴影的部分呢，对应着咱们电容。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电容这边都是黑的，而这边给你画了一个灰的一个竖道。这个竖道呢，就告诉你这是咱们电容的它的正极，对应上你这个焊盘的阴影部分。拆的时候呢，你可以注意一下，如果你拆的时候没有注意看，取下来了，咱们可以参照主板上其他的电容。以这个为例，咱们可以看到它这边也是有一个灰色的阴影，对应的焊盘，咱们看到这边这个电容是被取下来的，对吧？这边半边是阴影，这边是没有的。所以说咱们的电容的阴影对应主板的阴影。区分好正负极之后呢，咱们将电容放回来，可以看到啊，咱们焊盘清理干净之后呢，就很简单的就可以穿过去了，很轻松的就穿过来了。可以看到很灵，没有焊的时候是很松动的。而这个时候呢，最后一步将这个电容焊上去。焊的这个环节呢非常简单了。好，这边统一之后呢，用你的手顶住它就可以了。扶住之后呢，咱们这边呢是可以单手操作了。焊这个东西呢，焊任何的连接件都是不需要别人帮助的，这是咱们去练习焊接的一个最根本的一个目的。然后看到用咱们的这个烙铁烫化一点锡，镀到你的烙铁头上，然后放在你的焊盘上，然后轻轻点住一下，然后将两个焊盘给它焊牢、焊结实、焊的饱满了就可以了。然后咱们再将这个焊过的地方擦拭一下，保持主板的干净。好，咱们可以看一下效果。好，这期呢，咱们这个电解电容的这个焊接教学视频呢，就到这里。下一期呢，给大家带来主板上 BIOS 芯片的焊接方法。